好，达威机械说明鼠力式分装机的使用方法。它这一台分装机跟一般是用重量克数来计数的方法不一样，它是用颗粒1颗、2颗、3颗、4颗10颗、20颗这样子做一个鼠力的分装它到达一定的颗粒，你的设定的颗粒数的时候它就可以下料做分装。好，那这个地方是倒料的位置你可以从这个地方把料倒进去。我们刚才之前已经把它倒好了好，在这个地方倒料进去。那这个颗粒它就是一颗一颗的用这个颗粒。然后在这个地方你可以加减它的数量，像现在是6颗6颗为一次。那这个可以，比如说12颗7颗，那我们就以6颗来做一个做一个展示那这个地方是一个实际的数量，等一下你可以看到它分量的时候，1颗、2颗、3颗、4颗、5颗、6颗，它这个是实际的数字在这个地方好，那这个就是你分的包式那这个地方你可以分快、中、慢，有3种模式，你可以做一个分装分装的速度。那这边按开始，那这个地方是按清料，清这边的料。好，那这个是按停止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你可以看到6颗了，到达了。到达的时候，你可以用红外线这个地方有一个红外线红外线好，这个地方一开始会有的时候会多一点好，6颗。好的，都是很准的我们6颗。